有时候你真的很难判断小新到底是感冒了，还是单纯想搞气氛。他一边捂嘴咳嗽，一边屁声连连，整个房间像被放进了音效工作室。那天美伢刚进家门，就听到院子里传来一阵奇怪的响动。他赶紧跑出去一看，只见小新正套着丝袜，在地上像只海狮一样拍手滚来滚去，姿势那叫一个专业。美伢当场傻眼，怀疑自家孩子是不是脑回路断线，连忙把他拉回屋里，催他赶紧换件干净衣服，别着凉。妈妈，在穿上衣服之前，要不要先用手机拍下我学海狮的样子？我才不要！可小新衣服刚穿好，就连打2个喷嚏。美伢有点担心，问他是不是感到冷。小新却一脸神秘地说：“这不是感冒，是有人在想自己。”美伢翻个白眼，立刻拿出体温计，还让他顺手把床铺整理好，早点躺下。小新这时候突然病恹恹地装起虚弱，想拖延不干活，结果美伢一句娜娜子要来，直接击穿装病演技。小新只能认命干活去。夜晚广志回到家，美伢顺口提了句小新可能感冒了，广志却完全不紧张，还调侃了几句。下一秒小新就捂着肚子登场，说自己饿了。美伢立马温柔回应：“晚点熬点粥。”实际上，小新心里正盘算着要复制美伢当年照顾外公的经典情节，搞一出感冒版家庭温情剧。都是因为我感冒才害的，哎呀，你这么辛苦啊！美伢，你也很碍眼。因为如果不陪他玩这个，他就不会乖乖睡觉。深夜，小新躺在床上咳个不停，怕吵醒家人，他努力用手捂住嘴，但屁声却像放烟火一样接连不断，整个屋子瞬间鸡飞狗跳，家人全被吵醒。美伢端着刚泡好的药走进来，想让他趁热喝下去，结果小新突然来个巨型喷嚏，直接把药粉全喷在美伢脸上。广志和小新见状乐得捶床狂笑，美伢脸都绿了，当场给了他一顿母爱教育。第二天一早，小新惊喜地发现自己咳嗽好多了，可还没来得及庆祝，就发现全家人都在轮流咳嗽。我们好像都被小新传染了，看来我们都感冒了。小新却一脸理直气壮，说自己咳嗽是靠屁放出来的，根本不走嘴巴，所以传染不成立。这荒唐到突破天际的逻辑，搞得全家人都无言以对。当小新和广志突然震惊起来，那野原一家又会变成什么模样？亲爱的母亲，我可不可以吃美味可口的纳豆拌饭？小新，我刚刚不是已经说过了吗？不需要说的那么谄媚，太做作了。哎呦不好意思，太大声了。故事发生在美伢准备迎接小葵出生的前夕。最近她总是做一些奇怪的梦，梦里自己挺着肚子，还要上街和坏人大战，被人称为优美女超人，连造型都离谱的出奇。美伢惊醒后一转头就看到小新正津津有味地玩动感超人，顿时一阵无语。一想到家里这位大儿子已经彻底废掉，美伢只能把所有的希望寄托在还未出生的老二身上。她翻起胎教书，一边幻想肚子里的孩子长得软萌可爱，下一秒脑海中却浮现出一个小新版本的小葵。美伢当场吓出一身冷汗。你看，被我压扁了。抬手就给了小新一拳。冷静后，他开始反思，孩子的模样不能太乐观，毕竟广志那张脸也就那样，于是只好退而求其次，期盼二胎的性格别像小新那么离谱。翻着翻着，美伢看到书上写着想要养出听话的孩子，需要一个良好的家庭氛围，她顿时灵感爆棚，决定当晚就跟广志好好聊聊。没想到晚上广志醉醺醺回了家，衣服上还沾着女人香水味。美伢眉头一挑，广志立刻解释说他只是和窗口在正经餐厅吃了顿饭，只花了3000块，大多数女孩子叫小木和高铁，我这里还有火柴盒为证呢。哼，露出马脚来了，发射运不带。我说的都是实话。好这是新的手法哦。爸爸，看我这边。折腾一番后，美伢板起脸宣布她决定为胎教改变整个家庭气质，从今往后全家人必须高雅端庄。听到这，广志和小新立马跳脚抗议，但看到美伢眼角的火苗，两人识趣的闭嘴就范。接下来的饭桌上，美伢一边品茶一边问起川口的近况，广志一脸幸灾乐祸的爆料川口又被女朋友甩了，这都第几回了。说着说着，广志忽然放了个震天响的屁，场面瞬间安静2秒，然后画风秒崩。小新一脸父亲失格的表情，两人一本正经的掩饰，装得跟贵族吃饭似的。结果美伢一边吃饭一边笑得喷出口水，她也终于想通了，这种做作优雅的生活根本不是他们家该走的路。于是美伢提议大家恢复原样，广志和小新当然求之不得，一家人又恢复了原有的欢闹节奏。这对母子真是天生的互坑组合。美伢偷摸减了4斤，本以为瞒天过海，结果小新早在他的手机 APP 上看得一清二楚，全程围观，连他瘦哪度心里有数。那天下午，小新一进门就直勾勾盯上了美伢腰间那圈曾经的肉。妈妈，变胖我都这么认真运动了，早上没说我变胖，为什么现在却这么说了呢？我才没有变胖呢！在他回来之前，美伢已经和小葵拼了整整4小时的健身操。要知道，美伢平时是能坐绝不站、能躺绝不坐的懒人代表，这次之所以破天荒地动起来，只因一个字：胖，整整重了4斤。起初他还怀疑是体重秤出问题，后来仔细一想，最近不是跟着阿慧嗑蛋糕，就是夜里啃鸡腿，活动量几乎为0，这4斤已经算温柔惩罚了。
看到蜘蛛吓一跳而已了。为了把这多出来的肉甩掉，他硬是开启了全力以赴模式。早上骑车送小新上学，还额外背个小盔加负重。妈妈，变胖了！我才没有变胖呢！我都这么认真运动了，早上没说我变胖，为什么现在却这么说了呢？做家务时套上尘封已久的暴汗服，连刷碗都不闲着，一边洗一边偷偷蹬腿瘦身，抖成筛子也不放弃。这一套操作他坚持了10天，终于如愿以偿，体重调回起点。正当他沉浸在胜利的喜悦中，一箱从娘家寄来的死亡试炼突然送上门，2公斤黑毛和牛，还是今天最后期限。还没来得及高兴，美伢的精神状态就崩了。偏偏梦伢也踩点出现，小新调侃小姨的鼻子堪比警犬，闻着味儿就来了。但梦伢可没那么灵，是老爸提前打了电话，特地叮嘱要吃牛肉，记得叫上梦伢。亲爹对姑娘果真是真上心。3人围坐准备开吃时，美伢却表情微妙，食欲明显不在线。梦伢还以为她身体不适，正要问时，结果小新先一步把妈妈的减肥记录 APP 递到小姨面前，直接泄密。原来美伢是不敢吃，她想趁热打铁再甩几斤。所以各位，今天既然少了一个人要吃肉，我们就尽情的吃吧。你很坏耶！正当他纠结时，广志突然说起家里的体重秤该换了。昨天他一称居然莫名重了4斤，跟美伢掉的重量一模一样。美伢立刻警觉，于是他以不能吃牛肉为条件，要求梦伢回家拿体重秤。幸好2家离得不远，不然这秤都就不回这顿饭。当体重秤归位，他一站上去，直接报喜，不仅瘦了4斤，竟然比原来还轻了2斤。这一刻，美伢不再挣扎，放下包袱开吃。看他加肉的速度，这一锅牛肉简直不够砍。至于结局，当然是几天后美伢原地反弹，荣耀复胖。你有没有过这种痛？辛辛苦苦冻10天，一顿美食回到解放前，你会继续拼，还是认命躺平？他明明是个35岁的大男人，心底却藏着一个柔情的玫瑰梦。只因看到院子有块空地，广志突发奇想，想种上一片玫瑰园，做个传说中的玫瑰王子。哇，好帅哦！真不错，开满玫瑰花的庭院真让人向往。于是带着老婆孩子杀去园艺市场，一进门就被花香冲了满脸。广志目标明确，只认玫瑰，这儿玫瑰花种类丰富，颜色艳丽，就是价格同样扎人。他家那点地要全种满，算下来得砸进23560块，简直要了钱包的命。广志赶紧变招，从满园盛开改为一枝独秀，最后选了2袋种子，总花费控制在2000以内。正准备结账时，美伢拉住他，说他想种蓝莓，果子熟了还能做蓝莓酱。可一看价格，广志皱眉头，种下去不一定结果，倒不如直接买蓝莓酱划算。夫妻俩意见不合，美伢坚持实用主义，广志则一心想看花开。眼看说不过老公，美伢开始撒娇：“你不是已经有美得像花一样的太太了吗？切，还有这么可爱的孩子呢！”广志赶紧打圆场，说不急着买，先逛一圈再说。结果下一秒，小新拉着一位漂亮的大姐姐让他帮忙挑花。广志本想把儿子叫回来，一眼看见对方长相，立马化敌为友。哎呀，真是不好意思，因为我想自己动手布置一下花园。请问现在哪些花苗比较好呢？父子俩压根不管花，眼睛都快贴到人脸上了。大姐姐简单介绍了几种花草，就迅速脱身。广志还想跟上去打听点什么，不是要来这里选花的吗？对，美伢直接一脚踩住了他的幻想。采购结束，一家人总算把要用的东西买齐了，虽然只拿了2袋种子。广志想起未来玫瑰盛开的场景，干活格外起劲，汗流浃背也不含苦。小新则一边看着一边偷懒，不一会儿整片地就翻完了。美伢见老公干得不错，便叫他进屋休息，喝点麦果汁降降温。广志刚进屋，小新立马动手，把花子全倒进手里，谁知鼻子发痒，打了个大喷嚏，种子全洒在地上，连一粒都没剩下。既然他们自己选了位置，那就成全他们。小新干脆围出一个小花坛，用石头当篱笆。广志回来看到地上空袋子和花圃，秒懂发生了什么，爷俩默契配合，迅速补种。等美伢过来巡查时，广志立刻出面挡枪，说是院子多出来的小花区，现在就等着看这片花圃能不能真开出一位玫瑰王子了。虽然跟理想有一段差距，不过有我们家的风格还不错了。